航运产业中，由于船舶上的航仪设备繁杂多样，日夜间环境与风浪的不同，至今仍保有驾驶及航道观测等必要人力。在未来的愿景中，智慧化与可视化辅助为智慧船舶的发展趋势。本技术利用 AIS 预测演算法，结合 AI 影像辨识与整合船上 IoT 资讯，搭载国际首创 AI 摄影机，能够针对海上船舶进行追踪辨识、智慧瞭望以及 IoT 资讯整合呈现。这项技术成功带领业者打入国际供应链，成为台湾首创的智慧化航行辅助系统。